红二代大佬张幼霞，中国版普里戈金。外界正在热议习近平着魔于安全问题，而枪杆子的安全又是重中之重，故此习最近在黑龙江视察78军时就说要保持部队高度集中统一和安全稳定。习为确保长军安全稳定，一个大手笔是在20大破例留用73岁的老将张幼霞，另一个大动作是最近开始了军内大清洗。但随着火箭军高层和国防部长李尚福出事，习疑心越来越大，他会不会担心张幼霞日后是中国版普里戈金？欢迎大家来到我们的频道，请您记得点赞订阅分享我们的视频。6月24日，俄罗斯发生以普里戈金为首的瓦格纳集团兵变，但因普里戈金临时退缩，兵变仅一天内就落幕。普里戈金等7名瓦格纳集团高层8月23日即全部坠机丧生，令人质疑是遭暗杀。俄兵变的舆论之火也引向中国。普里戈金兵变意不决心不坚，一天就收手，结果以飞机失事死亡。其死亡方式和当年被官方指对毛泽东策划政变的林彪出逃中专机坠毁类似。这给予中国军人的一个启示就是，日后发动兵变，如果不想像林彪和普里戈金一样死于非命，那就要开弓没有回头箭。其若在台海生战火，张幼霞恐是中国版普里戈金。普京亲俄，阵前战将倒戈，习近平也可能铤而走险，在台海升起战火，在中共军中届时谁会有条件有可能临阵对习不利。习的铁杆张幼霞其实有几分可能，如同普里戈金也和普京有逾30年的私交，可谓是普京的亲信，张幼霞和习近平同属太子党，两人关系密切。习近平父亲习仲勋与张幼霞的父亲中共上将张宗逊都是内战期间一起拍档的第一野战军主要领导人。中共20大，张幼霞帮助习搞定军队不满将官，镇住对习连任的军中异议，习由此也更倚重张，让他超龄留任。最近习近平查火箭军高层，然后查到装备发展部这个张幼霞的老巢，同样曾掌握装备发展部的现任国防部长李尚福出事基本已坐实。许多人都关注李尚福有红二代背景，其父李少珠是老红军，曾是铁道兵西南指挥部副司令员。但李尚福属于偏向技术型将领，在军中红二代中实力不算强。一位不便具名的前总参驻南方某部老干部作家向笔者透露，军中红二代向来是军队中的灵魂人物。当年刘少奇之子刘元卫退役时，张幼霞地位稍逊，在徐才厚、郭伯雄这类草根出身者掌军时，军中红二代就一直有所谓的非组织活动，他们的非组织活动在习近平拿下徐、郭等人时起过作用，特别是刘元被官媒指反腐有功。而在刘元退役后，张幼霞就已接替了他的地位，后来军中已没有多少真正红二代，但进入圈子里的军二代有不少。习近平生性多疑，他对张幼霞的顾忌之一正是张在军中红二代、军二代中的地位到了一呼百应的地步。另一方面，习要打台湾也要靠张幼霞，张是军中残留的有经历越战的实战派将领。目前2名军委副主席中，张幼霞分管作战，何卫东主要管政工。虽然何卫东当过东部战区司令，被指是台海派，但真要打台湾仍是主管作战的张幼霞的事，张幼霞外派前线指挥作战的可能性更大。到时他掌控的前线军队将在外，军命有所不受，加上可能已离心离德，很容易成为一个中国版的瓦格纳军团。习有心病，张幼霞难保不被迫造反。习近平目前以反腐名义整军，也需要张幼霞支持，所以有意保护他。比如倒查装备部的腐败，就是从张幼霞交班后李尚福上任的2017年10月开始查，有意避开张的直接责任。但如果李尚福是在装备部任期期间腐败的，连续2届中央军委副主席张幼霞本身还分管装备部，他逃得了直接掌管装备部时的责任，也难逃对李尚福的问题的领导责任，甚至他可能还是李的腐败保护伞。
习近平将安全放在极端重要地位，其整军还有不寻常的原因，涉及习近平一桩不便说明的心病。据说他骨子里非常相信中国古老的预言，害怕当中预测宫廷政变，有人暗杀他的预言应验，他会死于任上。早前有媒体报称火箭军高层涉贪腐泄密，也有指这些人私下反对攻打台湾的时机，相关言论被报给习近平，但也有指他们谋划反习政变。不管怎么说，都在说习一手扶起来的这帮人政治忠诚出了问题。张幼霞虽然表面上对习近平忠诚，但他的忠诚是有条件的，要看习是否一直信任他，这也符合人之常理。已有多位港台命理师帮习看过相，说习眉毛稀疏，称为眉淡，代表对所有人的缘分都很淡薄，他爱的只有他自己，做事心狠手辣，管你是不是兄弟朋友，让身边的人可说是伴君如伴虎。所以到一定时间，习更老迈一点，疑心更大，很容易出现手下造反，故此习近平的信任含金量并不高。如今他亲自组建的火箭军高级将领被一锅端，他上台首个晋升的上将魏凤和也传出事，他两次派去克里姆林宫向普京传达口信的李尚福落马，他们无一不是习信任过的人，包括现在生死不明的前外长秦刚，之前不是因为习信任才上位吗？特别是如果李尚福在被关押中为求生绝地一击，会不会供出张幼霞在军中搞的非组织活动问题？习近平一旦有所举动，张幼霞可能被迫造反，成为中国版的普里戈金。今天的节目就到这里了，如果你喜欢我们的视频，可以在视频下面留言分享您的感想，也请记得点赞订阅分享我们的视频，我们下次见。